各位前贤，我们今天由后学学习导读，请各位前贤确认自己的麦克风是否都已经有关闭。开经记，无上甚深微妙法，百千万劫难遭遇。我今闻得，我今见闻得受持，愿解如来真实义。恭诵永嘉大师正道歌，君不见，绝学无为贤道人，不除妄想，不求真，无名实性即佛性，幻化空生即法身，法身绝了无一物，本源自性天真佛，五蕴浮云空去来，三毒水草须出没，正实相，无人法，刹那灭却阿底业。若将妄语狂众生，自招拔舌成沙劫，顿绝了如来禅，六度万行体中缘，梦里明明有六趣，觉后空空无大千，无罪福，无损益，即灭性中莫问觅，彼来沉静未曾磨，今日分明虚口低，谁无念，谁无生？若实无生，无不生。唤取机关木人问，求佛施功早晚成。放自大，莫把说，即灭性中水影活。诸行无常，一切空。即是如来大圆觉，决定说了真圣。有人不肯认情真，直结根源否所应。摘叶寻之我不能，摩尼珠人不是。如来藏里清收得，六般神用空不空？一颗圆光色非色，尽五根得五力，为正乃知难可测。镜里看行见不难，所中卓越真言德。常独行，常独步，达者同游涅盘路。调骨神情风子高，貌翠骨刚人不顾。穷世子口称平，实是生平道不平。平则身长披履壳，道则心长无价真。无价真，用无尽，利物应机终不利。三生四智体中原，八解六通心地应。上士一觉一切了，中下多闻多不信。但自怀中解构一，谁能向外夸精进？从他报，任他飞，把火烧天徒自疲。我闻恰是饮甘露，消融顿入不思议。观恶言是功德，此则成无善之事，不应善谤体怨亲。何表无生此忍力？中亦通，说亦通，定会圆明不至空。非但我今独达了，恒沙诸佛体皆同。狮子吼，不畏说，百兽闻之皆脑裂。相向奔波失血威，天龙即听生心悦。游江海，涉山川，寻师访道未参禅。自从认得潮汐路，了知生死不相关。行一禅，坐一禅，雨莫动静体安然。纵欲风刀长坦坦，
假饶毒药也咸咸，我师得见燃灯佛，多劫曾为人乳仙。几回生，几回死，生死悠悠无定止。至从顿悟了无生，鱼珠融入何忧喜？入深山，住懒弱，沉吟幽邃长松下。悠游静坐也僧家，去即安居时潇洒。绝即了，不施功，一切有为法不同。住相不施生天福，犹如仰见摄虚空。智力尽，见还坠，招得来生不如意。真是无为实相门，一超直入如来地。但得本，莫求末。如镜琉璃含宝月，既能解此如意珠，势必利他终不竭。江月照，东风吹，永夜清宵何所为？佛性借诸心地应，误入云霞体上衣。降龙波，解虎袭，两孤金环名历历。不是彪形虚是实，如来宝杖清踪迹。不求真，不断妄，了知二法空无相。无相无空无不空，即是如来真实相。心净明，见无碍，豁然盈彻周沙界。万象森罗隐现中，一颗圆光非内外。或达空，波因果，茫茫荡荡遭殃祸。气有着空并亦然，还如睥睨而投火。舍妄心，取真理，取舍之心成巧味。学人不了用修行，真诚认贼将为子，损法财，灭功德。莫不由私心意事，是以禅门了却心，遁入无生之见力。大丈夫并会见般若风息金刚眼，非但空摧外道听，早晨落却天魔胆。正法雷，即法鼓，不辞云溪洒甘露。龙象兔踏润无边，三圣五性皆醒悟。雪山肥腻更无杂，豚出醍醐我常纳。一性圆通一切性，一法遍含一切法。一月普现一切水，一切水月一月色。诸佛法身入我性，我性同共如来河。一地具足一切地，非色非心非行业。弹指圆成八万门，刹那灭却三集结。一切数据非数据，与无灵觉和交涉，不可毁，不可赞。体若虚空无涯岸，不离当处常湛然。秘籍之君不可见，取不得，舍不得。不可得中，始末得。末时说，说始末。大师门开无拥塞。有人问我解何宗，报道摩诃般若力。或是或非人不是，逆行顺行天莫测。吾早曾经多劫修，不是等闲相诳惑。见法床，立宗旨，明明佛赤潮汐事。第一迦摄手传灯，28代依天际。法东流入此土，菩提达摩为初主。6代传依天下闻，后人得道何穷数。真不立，妄本空，有无俱浅不空空。20空门缘不着，一性如来体自同。
心是根，法是尘，两种犹如镜上衡，衡够尽除光始现。心法双旺性比真，皆末法恶始事。众生福薄难调治，去甚远期血渐深。魔强法弱多怨害，闻说如来顿教门，恨不灭除令往岁。坐在心，殃在身，不须怨诉更尤人。欲得不招无间业，莫谤如来正法轮。旃檀林无杂树，欲命生成狮子树。静静林间独自游，走兽飞禽皆远去。狮子耳，众随后，3岁便能大笑口。若是也干主法王，100年妖怪须开口。圆顿教莫人情，有疑不决直须争。不是三生成人我，修行恐若断肠坑。非不非，是不是，差之毫厘知千里。是则龙女顿成佛，非则善心生现罪。吾早年来积学问，亦曾讨书寻经论。分别名相不知修，入海算沙徒自困。却被如来苦苛责，恕他珍宝有何益？从来乘顿绝虚行，多年枉作风尘客。众信邪，错知解，不达如来圆顿智。二圣经济莫道心，外道聪明无智慧。一愚痴，一小孩，空拳纸上生死解。直指惟越往施功，根尽法中须捏怪。不见一法即如来，方得名为观自在。了即业障本来空，未了应须还宿在。机逢王善不能参，并欲依王争得菜。在欲行禅之见力，火中生莲终不坏。永失犯众勿生，早时成佛于今在。狮子吼，无畏说，身皆懵懂顽皮答。只知犯众长菩提，不见如来开秘诀。有二比丘犯饮杀，玻璃荧光真对节。维摩大士顿除疑，犹如赫日浇霜雪。不思议解脱力，妙用恒沙也无极。自是供养感时劳，万两黄金亦消得。本骨最深未足愁，一句了然超百亿。法中王最高圣，恒沙如来同共振。我今解此如意珠，信受之者皆相应。了了见，无一物，亦无人，亦无佛。大千沙界海中欧，一切圣贤如电符。家是铁轮顶上悬，定慧圆明终不失。日可冷，月可热，众魔不能坏真说。降价真容慢进图，谁见螳螂能拒车？大象不游于兔径，大物不居于小节。莫将广电放苍苍，未了无经为君绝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轻。灵宝提路领山地，拈花印证好三圣。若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讨心。天真收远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。云雷震开雾急瀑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心在人天中华木，
九连圣教归上圣，天花老母腿玉线，收元显化在古东，南北两极连宗序，混元古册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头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使得西来白杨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音。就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念祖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炮，报事灵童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曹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清点魂部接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金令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。辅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。扯起皂旗遮日月，头顶森罗七宝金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。大救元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十方天兵护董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专到三阳弥勒尊。吾皇敕令记下身，收服难言归正宗。来往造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。持念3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。修持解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元太保，阿弥陀佛时空。一空再空再空，四空五空六空七空八空九空10空手。爱祥祈福诵经回向文，弟子姓氏姓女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姓女张志雅，姓氏洪诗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功转成功转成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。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。恳叩请辞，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南海古佛，
济公活佛，济公活佛，月会菩萨，月会菩萨，慈悲做主，慈悲做主，祈求三朝大事无灾无难，祈求三朝大事无灾无难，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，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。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，世所至岛，世所至岛，圣慈昭阁采纳，圣慈昭阁采纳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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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各位前贤后学，今天就学习到这里。